云川。 公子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你这瓶是水，楚公子这瓶是酒，而且这酒啊是岳阳城里最烈的酒，普通人呢连一壶都喝不了。若他是个神仙的话，怎么着也得喝上个十壶八壶的吧。干得漂亮！来，我给楚公子满上。 为了岳阳城的姻缘，我先干为敬。好酒啊，不错吧？来，楚公子，我们再来一杯。哎。 公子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也没有好好喝过，来，再来一杯。等等，既然要谈事情，还是小酌为宜，就不要多喝了。哎，喝了才好谈事儿。哎，这酒果然是好酒啊。 一点都不上头，楚公子，嗯，全这么长，有那么烈吗？嗯，这都半个时辰了，怎么这家伙还没醒？哎，别装了，差不多得了啊，别装了。哎，楚公子，嗯。 差不多得了啊，别装了。楚公子，起来了。这醒的时候就讨人厌，这睡着了更讨人厌。 云川，你先更衣。夏夏，夏夏。